One, two, three, four. 所以愛上你的吻，最怕需要覺得像被誰期待過，前面很好，所以愛上你空隙，呼吸需要記得，亦被懷念過。為何未曾動心，都可以愛上那質感？未能淡忘肉身，我是人，情懷空空，所以愛上你之前，數更需要覺得像被誰馴服過，夢夢很很，所以愛上你肌膚，體溫需要記得。亦被承受過，為誰亦能動心，請不要笑我太低等，熱情自然能跟，渴望難自禁，面對未曾肉身，比一隻野獸更天真，問誰又能硬撼肉體吸引？觀感體諒過程，其實極漂亮。難道你在訓練我，不需要請欲對象，人間有起想像愛情，其實是這樣。留住你是要為身體着想。也要你擁抱，是否需要覺得你被忘掉過？地獄之火，誰在心窩？難道我望着你，你望我就毫無罪過？極漂亮，難道你在訓練我，不需要請欲對象？人間有起想像愛情，其實是這樣。留住你是要為身體着想，讓你識給觀感體諒過程，其實極漂亮。難道你在訓練我，不需要請欲對象？人間有起想像愛情，其實是這樣。期望你要為身體着想。讓你識一般咁體諒過程，其實極漂亮。難道你在訓練我，不需要請欲對象？而民間有起想
日，期望你亦要為身體着想。